但他依然还是希望戴夫能将这辆暴风雨打造到干净整洁，可以参加车展的状态。明白了车主的想法后，戴夫也开始设计起了效果图。对于这辆始祖级别的肌肉车，首先他要做的就是打造全新的饰条，并将它们放回原位。这样一来，整辆车就可以在保留原厂的风格同时，还能变得更加的平滑顺畅。之后再对前后的保险杠也进行调整，不仅要去除原有的牌照区域，还要将它们变得更加的紧致利落，并且他还要调整车身的高度，重塑车身的线条，让这辆暴风雨既能凸显出来肌肉车的特点，还能拥有着完美的车身姿态。色彩的选择上，这次他会搭配一款深红色的车漆颜色，并装上一组拉力赛的专用轮胎，最后再安装上一台能爆发出450匹马力的发动机。他的想法就是让这辆车既能有着非常炫酷的外观，同时还能有着非常强劲的动力。来到车间，在完成了喷砂的工作之后，此时